国际上要紧来关心以哈战争已经前7个月啊。哈马斯的官员伫咧初六有表示，因接受埃及甲卡达提出的停火协议，同意佮放出20-30个人质来换以色列暂时停火，佮有放出巴勒斯坦的人。不过以色列这边是回应讲，这个提案无达到因的要求，所以会佮派人去埃及继续谈判。加沙拉法民众伫咧落庆祝，因为哈马斯官员吹了讲，已经接受埃及甲卡达所提出的一项3阶段停火协议，包括哈马斯几礼拜内释放20到33位人质，来换暂时停火，也个释放巴勒斯坦犯人，甲以色列对加沙全面撤军。أنا مش قادرة أوصف لك فرحتي، إحنا طلعنا من غزة، أولادي مشتتين، أولادي بناتي مشتتين، عايشين عيشة الخيار。美国国务院证实，哈马斯接受停火协议，也讲中情局长正伫咧这个所在即时处理。不过，以色列国界官员讲，哈马斯同意的提案甲以色列协助制定的提案无同。总理纳坦雅胡讲，协议的内容甲以色列的要求差真多。בנושא של המשא ומתן והשבת החטופים כמשימה מרכזית לביתם מהר ככל הניתן. ובמקביל, אנחנו ממשיכים לפעול באופן מבצעי ברצועת עזה ונמשיך לעשות זאת. 第二即天，以色列也对拉法东部地区实施撤离。以军伫咧社群平台发文讲，会对武装分子采取极端的武力行动，希望民众赶紧撤离。不过，以色列国内也无同意见。也着和哈马斯劫持连接的海报，加上甲民众希望政府接受停火协议，也要求哈马斯释放所有人质。And again, we see that the Israeli government is doing everything to fail a deal. 虽然以色列官员强调，哈马斯所接受的停火协议是被劣化的版本，包括以色列无法度接受的内容。也毋过有无具名的官员讲，这个协议甲以色列伫咧4月底同意的版本是共款的。公司新闻张伟林编写。